任嘉伦面对零食挑战，客观，有什么客观？发胖，不胖，减肥了。我们这低脂低。任嘉伦工作室一直让我减肥，现在给我一个这个，吃完了之后还要回去让我减肥。其实别的低脂低热量，零脂零热量，零脂零热量。哦，买3送1。不能吃，吃不起啊，是吧？我把你掰一下，尝一尝。你把那个手机拿出来扫一下这位卖主的那个二维码。被你挑战成功了，就算想吃也不会给你吃的。